社牛还是社恐？社恐。摇滚还是抒情？抒情。唱歌还是跳舞？唱歌。跳舞已经成了我的魔杖了。去 KTV 是气氛组还是麦霸？麦霸吧。科幻片还是纪录片？纪录片。运动还是打游戏？运动。长发还是短发？短发。喜剧还是悲剧？喜剧。奶茶还是咖啡？咖啡。猫还是狗？猫。冲澡还是泡澡？冲澡。漂亮的皮囊还是有趣的灵魂？有趣的灵魂。平时是卷王还是咸鱼？咸鱼吧。做菜还是外卖？做菜。美厨娘上线。主动还是被动？被动。追剧还是看剧？追剧吧。最近单曲循环的一首歌是？杜康。平时喜欢什么类型的音乐？其实听我都很少听歌，我听伴奏听的比较多。立刻清唱一下脑海中出现的第一首歌。In my mind， 为什么只剩下了爱 ？In my mind， 为什么只剩下了爱？要来参加我们节目了，用一首歌来形容自己的心情。忽然之间，对，天昏地暗。对对对对对。用三个词来形容一下自己。命好，命硬，然后努力。最害怕的事儿是什么？睡不着。看过最离谱的一条评论是盖这么看还有点帅。您压力大的时候通过什么方式来解压？回家。您的手机地址是？节约时间，然后控制情绪，还有一个保持谦逊。聊天时候最喜欢用的表情包是什么？拥抱。你认为大多数人对你不了解的事情是什么，或对自己的误解？这没所谓，真的没有必要去跟每个人解释。您身边必不可少的一件单品？鼻咽药。对我们人因大冒险最感兴趣的点是？就是我到现在还不知道你们是在干嘛。是这个点。对，那最期待的是什么呢？就是我想知道你们在干嘛。